我对花花的真心，不发任何失炼。好，第一关，我要让周知斐和这只乌龟比一比，看谁跑的慢。啊啊。 花花，我这一关是为了考验周知斐的耐性。我希望你未来的夫君，对你有足够的耐心。脚步不能停，也不许退步，否则就算作弊。师傅、啊，师傅，马上就到了。 这两个人在一起，不管疾病与贫穷，都不能抛弃对方。所以这一关的试炼，就是对周知斐的负重试炼。负重的对象就是花花。哎，这个简单。现在的周总可不是当年的周总了。现在的周总被施总调教的可谓是相当厉害。最后的磕糖场面、哦。

你要记住今天的感觉，以后不论任何时候都不能抛弃画画。一个人跑向终点并不算成功，只有两个人，不抛弃不放弃，一起达到终点，才算真正的成功。嗯，这第三关嘛。 就是要考验你们两个的缘分了。周志匪你蒙住这块黑布，要在十秒之内迅速找到花花的位置。记住，你只有一次机会。如果找错了，你就过不了关了。师傅，这也太难了吧！ 周总，可要加油啊！小车慢一点啊！好，好了，周总。<noise> 送我回山，师傅，师傅，我不走。师傅，虽然从小到大我都听您的，但现在已经不是古时候了，我们是可以自由选择恋爱的。那我喜欢周志斐，我既然选择了他，我就要留在他身边的。那我要硬要带你回去呢？ 那只好得罪了。真是女大不中留啊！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那我还能说什么呢？师傅，您这是？ 同意我们了，不过我告诉你，周志飞，施花花背后永远有我们施家人撑腰。如果你让施花花受了一点委屈，我可真饶不过你。我知道是。师傅，谢谢你。